洒落，像黄金雨。微风吹来，带点午后的慵懒气息。沙发上的猫伸个懒腰，打了个哈欠。我的眼皮也开始变得有点重一些。钟声滴答滴答像在催眠我，咖啡的手心慢慢地飘散了。正当我将病进明天的时候，耳边就该熟悉。Oh no， 此起彼落的虎马伸手，像交响乐队的乐器合奏。低音是夜的夜，高音是狗狗，连邻居的耳朵来合声。午后的交响曲伴我进梦里，这奇妙旋律是人生插曲。墙角的风扇慢慢地转啊转，时钟的指针也跟着大起了节拍。小猫打呼像是轻柔的小提琴，但爸爸的声音根本像大鼓在轰鸣。枕头好像变成了圆朵棉花糖，睡意跟着旋律慢慢浮起来。正当我准备进梦境的时候，耳边又响起Oh no， 此起彼落的虎马伸手，像交响乐队在让琴合奏。进梦里，这奇妙旋律是人生的插曲。有时候计划外的音符，反而能谱出特别的牢固。这场午睡里的即兴演出，让我笑得不想睡着了。起彼落的虎马伸手，像交响让在人心合奏。低音是爷爷，高音是狗狗，连邻居表哥都来合奏。午后的交响曲伴我进梦里，这奇妙旋律是人生的插曲。当最后一声忽悠变安静，怎么天都黑了？